我说你的行照你有知道吗？行照内底18年的 CT200 ，CT200， 油电。这车平常拢是你甲太太做去驶嘛？无，可能我咧驶，伊就驶一台，伊让我可能驶一台。啊对吼，啊这摆里程数招嘛这样。71500。18年的油电车71000，正常跑，以油电来说这么久。早自己在那上班赶赛。你车一开始都无什么带凶嘛？对啊，其实还好，就是这一块。对，这一块。真的要做一下。我现在开会是开打球的啦。不过你在银行退休就没事，就是去打球，对不对？高尔夫球吗？高尔夫球。好，那我们就讨论一下这个金额，然后看一下版线。好，谢谢董哥，谢谢。那我上次拿那个资料，那一定要给你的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